要说中国历史，很少有哪位皇帝能像唐太宗这样这么的复杂。他这个人身上啊，简直就是天使和魔鬼的结合体。一方面呢，他是个冷酷无情的篡位者，为了皇位，连自己的亲兄弟都杀。但另一方面，他又被誉为千古明君，开创了那个著名的贞观之治黄金时代。这两种完全相反的形象，到底是怎么同时存在一个人身上的呢？对，你没听错，这可以说是唐太宗留给后世最大的一个谜题了。你看，他的上位之路充满了血腥和背叛，但他治下的江山却是一个和平繁荣，让后人无限向往的时代。想要搞明白这个巨大的矛盾，咱们就得回到故事开始的地方。要想解开这个谜团呢，我们必须得回到他登上皇位的那一天，就是那一天彻底改变了唐朝的命运。而且我得告诉你，这可不是什么和平的权力交接，而是一条彻底用鲜血铺就的权力之路。没错，历史上大名鼎鼎的玄武门之变就发生在这个谢色的清晨。大家看这个时间线，从清晨设下埋伏，到中午就完全掌握了大局。李世民就用了短几个小时，用最冷酷、最高效的方式解决了自己的政治对手，也就是他的亲哥哥和亲弟弟。他亲手一箭射杀了太子，然后他的手下又把弟弟给杀了。这种狠辣和果决，真的为他后来的统治打下了一个血淋淋的开端。按理说啊，这么一个冷血的夺位者，接下来应该会开启一个高压恐怖的统治，对吧？但神奇的是，历史的走向在这里来了个180度的大转弯。坐上皇位的李世民就好像变了个人一样，开始全心全意地去打造一个前所未有的黄金时代。这种转变到底有多惊人呢？我们来看这个对比就知道了。左边是他接手时的烂摊子，一个刚刚经历了隋末战乱、满目苍夷的国家，叛乱四起，经济空盘。而右边呢，就是他开创的贞观之治，和平稳定，经济繁荣，文化昌盛。这简直就不像是同一个国家发生的事儿。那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呢？关键就在于他的治国理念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。也许啊，正是因为他的皇位来得不那么光彩，他才更需要用实实在在的政绩来证明自己。他想明白了一个道理，靠武力你能夺取天下，但要想坐稳天下，就必须赢得民心。所以他把人民的福祉是国家的根基这句话当成了自己的座右铭。围绕着这个核心理念，他推行了一系列影响深远的政策。就像大家在画面上看到的，这些政策就像是撑起黄金时代的几根大柱子，减轻税负、精简政府、用人为才等等。但说实话，在所有这些政策里，最了不起也最能体现他这个人的格局的是最后一点，他竟然主动地、有意识地去创造一个鼓励大家批评他，甚至是尖锐批评他的政治氛围。这种开放的领导风格，最好的体现就是他和一位非常特殊的大臣之间的关系。这位大臣呢，简直就像是皇帝的一面镜子，专门用来照出皇帝本人的缺点和错误。这一位大臣就是魏征，他的身份可太特殊了。他曾经是谁呢？他曾经是李世民他哥，也就是太子李建成的谋士。简单说，就是帮着他哥来对付他的人。换做别的皇帝，这种人早就没命了。但李世民呢，不仅没杀他，反而重用了他，就是看中了他的才干和正直。而魏征也真没让他失望，以当面顶撞皇帝、提尖锐意见而闻名，好几次都把唐太宗气得半死，下不来台。魏征去世之后，唐太宗说了这一句流传千古的名言，这最能体现他这个人的胸怀和智慧。他没有把魏征的批评看作是冒犯，而是看作一面能照出自己缺点的镜子。他心里非常清楚，一个领导者最大的危险就是被身边人的谎言和奉承给包围。所以当魏征死后，他才会那么伤心。他说，我失去了一面镜子。好啦，故事讲到这里，我们就能更好地理解唐太宗这个人的复杂性了。那么他留下的这些东西，对于1000多年后的我们来说，到底意味着什么呢？为什么我们今天还要聊一个7世纪的皇帝？我觉得我们可以从他的统治中得到这么几点特别深刻的启示。
首先，一个统治者的合法性最终是来自他的治理成果，而不是他的出身。其次呢，一个领导者真正的力量，可能就体现在他有多愿意去倾听那些反对的声音。最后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历史最终记住的是一个时代的成就，而不是他当初是怎么上位的。这告诉我们，那些最有作为的领导者，往往不是完美的圣人，而是充满矛盾的复杂个体。那么，我们回到最初的那个问题，一个统治者的丰功伟绩真的能完全洗刷掉他谢兴的开端吗？这可能是一个没有标准答案的问题。唐太宗的故事就是迫使我们去思考权力的本质，去思考人性中光明和黑暗的永恒交织。这个问题，我想留给大家来思考。你的看法又是什么呢？